誕生於1956年的 U-2 侦察機，67歲高齡，卻依然在美國空軍服役。原因並不是它無可替代，而是因為這型偵察機代表着美國獨霸2萬米高空的榮耀時代。位於21336米的高空，敵方戰機無法企及。作為偵察機 ，U-2 可以肆無忌憚地在蘇聯上空拍照留念而不受打擾。美軍計劃2026年要將所有的 U-2 高空偵察機全部退役。火力軍覺得，自從上個世紀遠程防空技術成熟後，屬於這架偵察機的時代就已經結束了，但看到美軍官宣，還是不免有些感慨。今天我們就老戰機新講，重新來認識一下這架傳奇般的 U-2 偵察機。要理解為什麼 U-2 的降落如此奇葩，我們必須先弄清楚這架飛機究竟是為何而生的。1954年，面對蘇聯深處的核導彈謎團，艾森豪威爾總統急需一雙能飛到約21300米以上的超高空偵察機。在那個年代，這個高度意味着絕對的安全，米格機夠不着，導彈打不到。但問題來了，怎麼才能把一架裝滿笨重相機的飛機送上空氣極其稀薄的平流層呢？洛克希德抽油工厂的傳奇設計師凱利·強森給出了一個極端的方案：為了勝利犧牲一切。於是 U-2 被設計成了一個怪胎，為了盡量減少飛機重量，它的機身結構強度只有可憐的 2.5G。 這是什麼概念？普通的戰鬥機拉個9G 過載跟玩一樣，而 U-2 就像一枚裝了噴氣引擎的脆皮雞蛋，飛行員動作稍微粗暴一點，這架飛機可能就直接在空中解體了。但這還不是最瘋狂的，為了省下起落架的重量， U-2 居然放棄了穩如泰山的3點式結構，而是採用了類似自行車的前後雙輪布局。這時候有的觀眾可能會問了，只有2個輪子，飛機在跑道上滑跑時不會倒嗎？答案是當然會倒，所以設計師想了個絕招，在2個機翼底下插上2個輔助輪。而最讓火力軍覺得不可思議的畫面來了，當 U-2 起飛滑跑剛剛離地的那一瞬間，這2個輔助輪會自動脫落。這種設計到底有多極端？這裡有個非常有意思的段子。在 U-2 原型機剛造出来的時候，試飛員托尼·勒維爾原本只是想在跑道上做個滑行測試，壓根兒沒打算飛。他推了一點油門，想着跑快點試試剎車。結果呢，這架飛機的機翼升力效率實在是太離譜了，才跑了幾百米，飛機就像一片羽毛一樣自己飄起來了。托尼當時就慌了，拼命推桿想把飛機按回地面，但 U-2 就像個倔強的孩子，死活不願意着陸。這哪裡是一架想飛的飛機，這分明是一架不想落地的飛機。這也為後來所有 U-2 飛行員的噩夢埋下了伏筆。當時美蘇冷戰如火如荼，而為了不讓蘇聯人發現這架絕密飛機，當時的美軍還玩了一出指鹿為馬。他們把 U-2 塗上 NASA 的標誌，對外宣稱這是高空天氣研究機。講到這裡，可能很多朋友會覺得奇怪，既然這飛機設計得這麼反人類，美國空軍當年的将領們難道腦子進水了才會踩過它嗎？這裡火力軍要告訴大家一個讓很多人跌破眼鏡的真相：這架如今大名鼎鼎的 U-2 在誕生之初其實是被美國空軍掃地出門的。當時凱利·強森興沖冲地拿着图紙去找當時的戰略空軍司令克里斯·李梅。這位崇尚暴力美學的將軍只看了一眼就拍了桌子，沒有槍，沒有裝甲，甚至連起落架都沒有。在空軍看來，讓飛行員開着這種毫無自衛能力的飛機飛進蘇聯領空簡直就是送死。所以 U-2 項目在空軍那裡直接被判了死刑。那後來他是怎麼起死回生的呢？這就要提到當時的美國總統艾森豪威爾了。他面臨着一個巨大的死局，他太想知道蘇聯的核彈數量了。但是如果派美國空軍的轟炸機去侦察，一旦飛越蘇聯領空，這就等同於戰爭行為，甚至可能直接引發第3次世界大戰。就在這個節骨眼上，一個絕妙的主意出現了。這個被空軍像垃圾一樣扔掉的項目，被另一群神秘人撿了起來，那就是中央情報局。他們並不在乎飛機有沒有槍，他們只在乎一點：只要你能飛得比蘇聯人的導彈高，那你就是完美的間諜。就這樣 ，U-2 名為美軍裝備，實則是 CIA 的秘密資產。為了掩人耳目，所有被選中駕駛 U-2 的頂尖空軍飛行員必須先做一件事：辭職。他們必須在紙面上脫離軍籍，變成洛克希德公司的平民式飛員，或者是 CIA 的僱員，然後領着比空軍高出好幾倍的薪水去執行這些九死一生的任務。這是為什麼我們在前文提到的 U-2 必須塗成 NASA 氣象飛機的樣子。因為在那個年代，這架飛機本身就是一個巨大的謊言，它是美國為了在不開戰的前提下看清對手底牌所能打出的最險也是最精妙的一步棋。那麼駕駛 U-2 在2萬米高空究竟要面臨怎樣的胜利挑戰？
必須要靠飆車才能完成的降落，又有着怎樣驚心動魄的細節？人類自古以來就有着飛天夢，但是对於當時的飛行員來說，在21000米的平流層，等待他們的不是美景，而是航空界最令人聞風喪膽的死亡禁区——棺材角。這是什麼意思呢？簡單來說，就是隨着高度的增加，空氣會變得越來越稀薄，這就導致飛機的最高極速和失速速度這两個數值會以此消彼長的方式瘋狂逼近。在 U2 的巡航高度，這兩個速度之間的安全窗口甚至只有区10节，也就是約每小時18公里。這意味着什麼？一旦高於最高速度，飛機會因為震動直接空中解體。但如果你敢減速到失速速度以下，引擎就會吸不到足夠的氧氣，瞬間熄火，飛機會像石頭一樣掉下去。你必須連續10個小時把速度死死地卡在兩者之間，不能手抖，不能分神。這哪裡是在開飛機？這分明是在萬米高空走鋼絲。一旦遇到劇烈的亂流，或者稍微打了個瞌睡，等待飛行員的就只有2個結果：要麼超速解體，要麼失速墜毀。除了要和物理定律搏鬥，飛行員還要面對自然的生理極限。你知道在那個高度，如果座艙突然失壓會發生什麼嗎？在2萬米的高空，氣壓低到足以讓液體的沸度降到37度。也就是說，如果不做任何防護，飛行員体内的血管會因為壓力而異常肿大，這就是著名的阿姆斯特朗极限。為了保命， U2 飛行員必須穿上厚重的類似宇航員的全壓服，但這身救命的裝備在駕駛艙裡簡直就是一種折磨。它笨重、悶熱，而且極大地限制了飛行員的視野和動作。想象一下，把自己裹成一個笨拙的米其林輪胎人，被綁在一個狹小的盒子裡，連轉頭看個後視鏡都費勁，還得操作這架又在鋼絲上跳舞的飛機，這是一種什麼樣的體驗？可以說 ，U2 飛行員光鮮亮麗的頭銜背後，是常人難以想象的忍耐與狼狽。當飛行员在那個孤獨、寒冷的高空熬過了10個小時，精疲力盡，準備返航時，真正的噩夢才剛剛開始。U2 的降落可以說是一場受控的墜毀。我們回想一下我們前面說的，這架飛機是為了在稀薄空氣中獲得極致升力而設計的，這在天上是好事，可到了降落的時候，這就成了災難。當 U2 帶着巨大的翅膀接近跑道地面時，機翼下方的空氣會被壓縮，形成一個強烈的氣墊，這就是地面效應。這層氣墊會死死拖住飛機，不管飛行員怎麼收油門，這架飛機就是赖在跑道上方1-2米的高度飄着不肯下来。哪怕引擎已經關了，它還能像個幽靈一樣往前滑個好幾公里。這時候，飛行員面臨着一個巨大的兩難困境：如果強行推杆着陸，脆弱的起落架會像火柴棍一樣折斷，甚至導致飛机彈跳翻滾；但如果一直飄下去，跑道長度一旦用完，那就只能衝出機場了。唯一的解決辦法是必須精準地把飛機控制在離地面僅約60厘米的高度，然后通過極其細膩的操作，讓飛機在這一瞬間徹底失去升力，砸在跑道上。但問題又來了，穿着那身笨重的宇航服，頭盔限制了低頭和側視的視野，加上 U2 那長長的機臂遮擋，飛行員在最後關頭根本看不清自己離地面到底還有多高，是還有2米，還是只剩20厘米？如果判斷失誤，那就是機毀人亡。那怎麼辦？既然天上的眼睛看不見，那就給他在地面上配一雙眼睛。於是，美軍空軍史上最獨特也最狂野的戰術誕生了——追逐车戰術。還記得我們在片頭提到的那輛肌肉跑車嗎？現在問題來了，能把車開到時速200公里去追飛機，這司機得是多專業的賽車手？答案可能會讓你大吃一驚。坐在駕駛座上踩死油門的，並不是什麼賽車冠軍，而是另一位通過了嚴格考核的 U2 飛行員。在 U2 的圈子裡，他們有一個專屬的稱呼——機动長。為什麼一定要用飛行員來開車？因為只有同樣飛過 U2 的人，才能感同身受地體會到天上那位兄弟現在的處境。他不僅是司機，更是飛行員在地面上的第2雙眼睛。整個過程就像是一場精密的手術。當 U2 搖搖晃晃地飄過跑道入口，早已在跑道頭轟着油門待命的跑車瞬間彈射起步，車速在幾秒鐘內飆升到140英里以上，緊緊咬住飛機的後輪。這時候，地面上的飛行員必須死死盯着飛機的姿態和高度，通過無線電不断修正。機翼不平，向左壓一點，還有10英尺、5英尺、2英尺，穩住，好，摔下去。隨着一聲悶響，這架並不想回家的飛機終於不情願地砸在了跑道上。但這還沒完，別忘了，它是一架只有2個輪子的自行車。既然是自行車，停車後會發生什麼？當然是倒向一邊。所以在飛機觸地滑行的最後階段，飛行員還得像杂技演員一樣，不斷擺動副翼來保持平衡，直到速度徹底降下來，
飛機不可避免地向一側傾斜。此時，安裝在機翼的鈦合金滑膠會狠狠地摩擦跑道水泥地，在身後拉出一道耀眼的火花鏈。直到這時，這場驚心動魄的降落才算真正結束。然後呢？然後地勤人員會開着皮卡衝上來，把那2個起飛時扔掉的輔助輪再人工插回機翼底下。這就是 U2，一架連自己站穩都做不到，卻能俯瞰世界的傳奇飛機。為了配合這種瘋狂的降落，美軍的追逐車也成了一道獨特的風景線。從50年代跑斷腿也追不上的福特旅行車，到後來換裝大馬力 V8 引擎的雪佛蘭 EL Camino 皮卡，再到福特野馬 SSP 警用攔截車，以及現在的道奇和特斯拉。可以說 U2 的服役史也是一部美國肌肉車的進化史。講到這裡，很多朋友可能會問了，既然飛機這麼難飛，這麼危險，而且還這麼老，為什麼美軍不把它淘汰了？現在的無人機技術這麼發達，全球鷹難道不能替代它嗎？這個問題問得好。事實上，美軍好幾次想把 U2 送進博物館，但尷尬的是，這位67歲高齡的龍夫人實在是太能打了。和現代化的無人機相比， U2 有一個至今無法被超越的杀手鐧，不是別的，正是他肚子裡裝的光學膠卷相機。你沒聽錯，在數碼時代，他還在用膠卷。U2 攜帶的光學棒相機，光是膠卷展開就有3000多米長，這種物理膠片帶來的解析度，至今吊打絕大多數數碼傳感器。每次落地，地勤人員像卸載核彈一樣把膠卷送去冲洗，洗出來的照片甚至能看清地面停車場裡你車頂貼的是全景天窗還是黑膜。同時，和現代化的無人機相比， U2 確實老舊，但它有一個無人機無法比擬的優勢：靈活性與載荷。全球鷹無人機雖然飛得久，但它飛得慢，而且載荷有限。而 U2 它能在短時間內攜帶將近2.3噸的各種偵察設備飛抵目標上空。更重要的是 ，U2 經過了無數次的魔改，現在的 U2S 早已不是當年的那架脆皮機了。它換裝了 B2 轟炸機的同款 F118 引擎，內部的銅線電纜全部換成了光纤，甚至還集成了最新的人工智能系統。現在的它不僅僅是一台相機，更是 F22和 F35之間的數據網关，是现代戰場上不可或缺的空中路由器。正如我們前面所說，它甚至能在2萬米高空清晰地拍到你手裡報紙上的標題。雖然根據美國空軍的最新計劃，U2預計將在2026年左右完全退役，但在此之前，國會的大老爺們已經多次叫停了退役計劃。理由很簡單，在很多關鍵時刻，沒有什麼比一雙真正的人眼在平流層盯着你更讓人放心的了。從1955年到現在， U2 已經飛過了70個年頭，它見證了冷戰的鐵幕、古巴的導彈、柏林的牆倒以及中東的風沙。它是那個瘋狂年代的最後見證者。也許在不久的將來，這架黑色的幽靈終將從天空中消失，那些跑道上狂飆的肌肉車，那些穿着笨重宇航服的飞行員，都將成為歷史書上的泛黄照片。但在那之前，只要它的引擎再次轰鳴，只要那輛追逐車再次彈射起步，龍夫人依然是這片天空中最危險也最迷人的存在。好了，關於這架要在地面飆車才能降落的傳奇偵察機，火力軍就和大家聊到這裡。如果你喜歡本期視頻，別忘了點讚關注，也歡迎在評論區聊聊，你覺得在無人機時代，這種有人駕駛的偵察機還有存在的必要嗎？我們下期再見。好的，各位觀眾朋友們，我們頻道一直在聊真實的軍事資訊和武器裝備，後台也經常有朋友問，有沒有值得推薦的入門級模型？今天就和大家分享一款近期接觸到的產品。首先，它的外形還原度做得相當不錯，比例準確，武器上的一些關鍵細節和標識也都有體現，材質也說得過去，拿在手上有不錯的分量感。其次，它具備一定的可動性，對於理解基礎操作原理有一定幫助，讓它不僅是個靜態擺件。綜合它的做工和可玩性來看，價格確實比較親民。對於想入門模型收藏，或者單純想在桌上貼一個擺件的朋友來說，是一個性價比很高的選擇。商品鏈接已經給你們上了，感興趣的朋友可以自行了解。